这个五个按钮做出就是怎么做哈，来做说明。当然，第一个这个清除跟这个乐透彩这个是一组了哈。那首先要怎么样一键完成输出？那输出的话呢，我前面讲过了，你输出你可以输出公式，你也可以输在 VBA 里面运算完之后再输出结果。哦，可是有的时候啦，你只是希望一键完成，但是你要想 VBA 怎么写哈，可能会比较困难。但是一键就是说，你只是希望看到结果，那你可以怎么把你之前会的东西，把公式放在什么回圈里面。所以基本上的话，你可以先把这个公式复制贴上。我的习惯是，也许你可以把它贴到像什么记事本里面嘛，哈，然后再来做修改。那第一个就是把公式复制，好，然后贴到这边来，第二个贴，第三个贴，然后总共会有4栏的话，你就贴4个。接下来做什么事呢？就是按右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程式一插入一个模组，好，然后插入一个乐透彩的一个程序嘛。二的话呢，就是一样嘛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啊，因为这写了 n 遍了哈，所以。请各位这个应该要熟悉啦，反正平常没事哈，就练习一下嘛。上班应该一定会用到 Excel 吧，反正一样的事情嘛，就练习吧，应该也不冲突啊。老板也不会因为说你在练习 VBA 会觉得你不认真吧？应该，反正你工作效率，事情做完最重要哈。OK，所以再来的话呢，B 栏里面要输出什么？就输出刚刚的公式。那刚刚的公式实际上就是什么？一般是 i 列的 B 栏。等于没有东西，这是清除。但是如果说你要把什么刚刚的公式放过来的话，直接怎么样？复制一下，然后贴到哪里呢？双引号的中间，贴上。要不要改地方呢？当然要改。改哪里呢？诶，基本上哈，A2，诶，有没有发现？啊，其实你会发现哈，如果你用名称来代替的话，在这里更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完全不需要做任何修改，名称的好处配合 VBA，诶，那就更加简练了。那如果你不是用名称的话，你贴上的话，那你会看到很奇奇怪怪的东西。那名称的话比较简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有没有双引号？好像这公式里面没双引号，所以没有双引号就不管。第二个有没有列号？看有没有二啦，其实有一个二，对不对？把二改成什么？改成 i。那改的方式你还记得吧？如果不记得就背公式啦。哦，双引号双引号移到中间，and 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，然后在前后怎样加空白，改完了。OK，那，啊，如果细节那个 i 怎么加进去忘了，请各位回头看前面的影片哦，一定有，而且我讲了很多遍了。好，OK，好，这样的话呢就完成了。哎，把一做完，二做完，三，再来就四，OK。全部做完之后的话，它，啊，后面都一样，所以我就不赘述了。应该懂那个吧？后面都一样啊，只是好像，其实这个B2 有没有加上 B3？对，那之前比较有同学会问说，老师你为什么这个地方是这样子，可是后面这个地方只有这样子？应该看得懂差异吧？因为有些同学没办法脑筋没办法转，他说：“老师，为什么你后面不用在一个 and，然后什么呢？and，诶，什么双引号啊？其实理论上应该有2个双引号了，这样可不可以？你写这样也可以啦，只是没有意义而已啊，因为后面没有东西啊，你加这个干嘛？加一个没有东西啊，只是为了安全感嘛？哦，因为感觉好像诶，对哦，都一样诶，这样子。”不过，主要原因是因为如果你的右边哈，没有任何的字串了，那你就不用串了，除非你后面有字串，你才需要串哦。OK，因为它原来的公式是什么呢？原来的公式是这个，等于 B2 加 C2 嘛哈。那我如果把它切过来的话，应该是贴上去应该是这样，就是2个双引号把它贴上去这样子。然后如果要改的话哈。其实就是双引号、双引号移到中间，and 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，那这个空白嘛哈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可是这个二哦，特别重要，因为它的右边没有东西了，所以你把它删掉之后的话，
直接就是 and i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应该可以懂了，因为常常有同学 问我说，为什么老师你这个是这样写啊，另外一个怎么写一半而已。对，因为它右边没有东西，所以你不要没事再加一个什么。好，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啦。不过这个大概讲一下，因为大家好像同学有一些问题哦，本来可能我觉得那应该不是问题的问题，可是对同学就是问题。好，所以当然如果有不止一个同学问的话，那我就讲一下，好，尽量在观念上让你们厘清，不然有些东西对我们来说啦，真的写习惯的人还真的是像空气一样。对，你就好像你问我说，这呼吸啊，呼吸是很正常，空气也是很正常。你跟我讲说空气，从来没想过空气，就因为你一直在呼吸嘛。对，所以这个就熟了之后就习惯哦。所以这个大家解释一下哈。OK， 好，这边好像都有空白，要把它拿掉。啊，清楚的话应该会啦。其实清楚的话就是乐透彩里面这些就没有任何东西的空字串。OK， 但是呢，除了用这种清除方式之外哈，其实还有一个方法，我把它按右键编辑，这边把它注解一下。就是为什么注解呢？因为我要保留跟下面程式比对的话，其实另外一种写法，这个是一列的清除，但是至少它会清很多次，一列里面的一个储存格一个储存格的清除。这样的话呢，有个缺点就是效率慢。如果你要效率快一点的话，你可以用 range 的方法， range 是范围，告诉他哪个范围呢？ range 刮弧哪一个开始呢？ B2 有没有？所以你告诉他 B2 冒号哪一个呢？再来就是一的最下面一个，一的最下面一个的话呢，那你可以比如说我这边的话，我可以用 and 一个最下面一列，那这个最下面一列我还没抓到，我可以怎么样？先放在这边点什么呢？点 clear contents， 你打一个 cl， clear contents 指的就是清除内容啊。 clear 是清除全部啦， clear format 是清除那个格式啦，这边都有。 clear contents 指的是把里面的资料清空。那 r 指的是什么呢？ r 指的就是说呢，我这边加一个 r 等于哪一列，因为我一的最下面一列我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我可以拿这个最下面一列怎么样呢？复制它好了，这样比较快，抓到它最下面一列。最下面一列是哪一列呢？ Ctrl 向下，最下面的是43，所以他会把43这个讯息丢给 R， 那 R 呢再跟一串接之后的话，那它就会变成143了。 OK， 如果你那个资料是变动的话，当然如果你不变动，你直接打43也 OK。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好处是什么呢？如果你用这样的方式去删资料，它的好处是效率一定比较高。那至于高多少啦，有的时候是如果你的范围真的很大，像我之前看到那个范围很大，如果你用储存格一个慢慢删的话，真的会删非常久，甚至删不完。比如你可能100多万笔资料的话，哇，那一定要用 range， 你不要用 sales 慢慢清。但如果你只是几十笔几百笔啦，那个都没差，噗也是一下完成。 OK， 好，那这个地方有清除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最后做完，就是清除再把它输出，那输出的话就是公式。好，这是前两个，因为这有些地方前面都有讲过了，只是我们再把它做一个复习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就这两个按钮这一组，格式化，如果我希望按下它，它会自动帮我判断的条件在 E 栏，格式化在 A 栏，程式如何撰写，我刚刚讲过了，五行程式，一个 for 回圈， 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 if 前面讲过逻辑的时候讲，如果 E 栏 sales i 列的 E 栏怎么样呢？小于等于7的话， then 中间就什么，把它做格式化，不过格式化是 A 栏哦，所以 sales i 列的 A 栏的什么呢？底色还记得吧？ intro 点 color 等于什么呢？ RGB 嘛，
就是RGB 黄色应该还记得吧？二五五就是红色加绿色，那就是黄色哦。OK， 那大概知道我在说什么了。只是你要把程式哦写出来，可能你的熟练度还要再加强一下哦。所以待会哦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最好了哈、哦，自己除了如果你慢一点没关系，你贴然后把中间地方删掉，自己再跟着你自己的逻辑，把你需要的程式写出来。如果你有这样的能力的话，以后你要写再更复杂的 VBA 哈，你就会感觉比较可以跟得上。所以我一直强调啦，当然你要学进阶课程绝对也没有关系，可是你会发现如果你基础薄弱的同学，你会觉得哇好多地方我怎么都不知道老师在做什么。好，所以现在是要打基础啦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有没有 for i 到最第二列到最下面 next， 这个都没有问题。 if 依然小于等于7，有没有？这个应该没问题吧。如果这个条件为 true 的话呢，它的 Intel Color RGB 25应该很熟悉吧哈、哦、啊，清楚的话呢就是把同样的程式复制贴过来，只是里面不需要逻辑判断，全部都把它的 Color Index 改为没有，就是没有底色的意思。好，所以我们执行一下给各位看哦，基本上刚刚已经加了，把它清除掉。OK， 加上去，清除。OK， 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这两个完成。那最后还有一个什么呢？前七名。不过这个前七名哦，难度似乎比较高一些些。程式等于是刚刚五行，顶多再加两行吧。哦，不过这个也是我自己想出来的一个方式啦。哈、哦，不过我讲过了，我程式尽量越短越好。不过有些没办法太短的，多一个这个，多一个这个，所以总共哈、哦、有七行，五行再加七行，一定有 for 回圈，一定有逻辑判断，只是多一个 k 而已。但是这个 k 做什么用途？哎，可以想想看哈、哦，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把前面这四个先完成，想想看第五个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哦，应该程式都不多啦，只是说你熟不熟的问题而已。而且程式里面很多都长得一模一样，因为呢里面好像都有 for 回圈，顶多是会有 if 的逻辑判断。哦 ，OK， 试一下哈、哦。